在缅甸东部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镇，名叫万海镇。它地处偏僻，贫穷落后，几乎没有经济来源。然而就是在这样一个不起眼的地方，近几年却成为了电信诈骗的新战场。这场战斗并非简单的金钱博弈，而是血腥和暴力的交织。你绝对想不到这里的人如何将无数猪仔推入地狱。故事要从缅甸的电诈集团说起。本以为缅甸的妙瓦底是电诈分子的最后一站，但今年万海镇成了新的电诈重地，那里已经变成了一个人间炼狱。万海镇的电诈集团不仅肆无忌惮地殴打那些被他们称为猪仔的受害者，甚至把这些残暴的画面录制下来发到网上炫耀。就连家属看了也只能无力地流泪，支付高昂赎金才能让他们的亲人免遭一死。你能想象吗？这些画面是真实存在的。今年新建的刘棚山半山腰园区条件简陋，像是个临时搭建起来的营地，铁皮板房散落在山腰上。然而虽然规模不大，里面的罪行却令人发指。这里不需要理由来虐待猪仔，犯错了挨打，主管心情不好挨打，甚至打你只是因为主管无聊想找点乐子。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欢迎大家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打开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更多精彩内容哦。有的幸运儿会被拉进小黑屋，成为赌博的对象。电诈主管们甚至会对猪仔能挨打多久下注，拿钢管狠狠敲打他们的头、腰和腿。谁能扛住这暴力？视频还会被录下来发给他们的家人，勒索钱财。即便家人支付了赎金，也不过是让猪仔少挨几次打。无法想象这种人性已彻底泯灭的黑暗到底有多深。这里的工作时间同样毫无人性，早上5点到深夜2点，不分昼夜地让猪仔们工作，几乎没有休息时间。很多人不用挨打，直接因为疲劳和压力累死。而这些死去的猪仔，他们的结局同样冷酷无情，被随意拉到后山挖个坑埋掉了事。这些电诈集团主要诈骗的对象是中国的中老年女性，他们伪装成金主，以感情为诱饵，将受害者一步步引入杀猪盘，直到榨干他们的所有积蓄。这是万海镇的故事，一个充满暴力、欺骗和绝望的地方。而这可能只是无数电诈黑幕中的冰山一角。今天的故事主人公张鑫，早些年在朋友的介绍下认识了在老挝金木棉特区创业的顾森森。说起顾森森，这是一个让很多家庭恨得牙痒痒的人物。他是金三角地区电信网络诈骗犯罪集团的重要头目，在国内纠集大量社会闲散人员，针对中国人等实施电信网络诈骗，数额特别巨大，影响特别恶劣。2022年8月，顾森森等人已经被南通警方列入全网通缉名单。可是那会儿的张鑫上不知顾森森的真实身份，如果那时候多问几句，多留一个心眼，或许就不会走上违法犯罪道路了。张鑫的内心充满了悔恨，虽然隐约感觉不会是什么正常工作，但架不住高薪诱惑的张鑫那是一心想多赚点钱，最终迎接他的是无法摆脱的水深火热生活。在顾森森等人安排下，张鑫等人乘飞机到了老挝金木棉特区。第一印象那里很荒凉，有7、8幢高楼，里面聚集了数以万计的中国人。张鑫回忆，不同楼层聚集了不同地方的人，像他一样来自江苏的大多数人都归属顾森森和同伙直接管理。抵达园区的第2天，张鑫意识到对方口中所说的公司其实就是诈骗集团。在公司里，他们每天学习各类话术，撒网聊天，锁定目标，然后实施诈骗。每天的生活是黑色且压抑的，看不到头，安不了心。既然已经知道了是诈骗，是犯罪，为什么不回国，还要留在那里呢？张鑫直言，人性最大的弱点就是抱有侥幸心理，总觉得自己只是试一试，不会那么倒霉。事实上，
诈骗这条路一旦走上就难有退路。像金木棉特区一样，网诈集团往往藏在缅北之类没有政府管理的深山老林中。一个厂里，本地员工加上被骗来的员工有数百甚至数千，管理上配有专业武装的打手团队，人手一枪，当地警察也被收买。底层小工负责在网上钓小鱼找大鱼，美女荷官作为前端形象诱人上钩，码农负责24小时编写诈骗程序，以秒的速度刷新受害者眼前的网页，保证他们看到的内容都是网头诈骗集团想让他们看到的。有潜力的大鱼上钩之后，满面油污的抠脚大汉伪装成美女荷官本人，与其套近乎，联络感情，再向其透露内幕消息，放钩子让鱼小赚几次，彼此建立起信任关系。可怜的鱼籍亦产生我就是天选之子的自信。此后诈骗集团再在适当的时机露出此单必赚大钱的信息，手上没钱投资没关系，我给你提供大额度网贷，赚了就能还上，环环相扣，但送上门的钱最终还是会赔掉的。机关算尽的请君入瓮。像所有新人一样，张鑫跟着大家一起经历了入职培训。我们的任务大概类似于杀猪盘诈骗，诈骗用到的话术剧本、手机电脑、软件平台都是公司提供的。诈骗园区的话术师会专门研究各类对象适用的剧本，据说剧本都是由掌握心理学知识的台湾人原创的，每个剧本的报价达10万美金。目前常见的剧本已有10类近100种。张鑫说，那会儿的生活让我身心备受煎熬，很清楚地知道自己是在昧着良心榨取别人的血汗钱。公司的层级管理森严，老板、总监、代理、组长、财务后勤、话术人员、养号人员每个层级负责的事务明确且固定，大老板神龙见首不见尾，大小事务都由总监来安排。代理、组长有10多个，每个组长都负责监督业务员，每天的聊天记录都要被查看，而每一个受骗对象最后的切盘负责人也是组长。在那里，每天长达10几个小时的工作时间，身后的组长一致盯着他们背话术、编故事、找目标。原本抱着侥幸心理，想着钱来赚上一笔，但没想到面对的是一群不讲道理、不讲人性的恶霸。想停手却不能停，更不敢停。张鑫说，停下来的代价就是要挨打，轻则电棍、皮鞭，重则关水牢，无尽的体罚。如果坚持不住想回家，就得赔付很大一笔费用。那时候的沮丧，对张鑫来说是一种暗无天日、看不到未来的绝望。幡然醒悟，归国自首。为了不被毒打，少吃些苦头，张鑫也慢慢的和其他人一样，开始了自己的业务员之路。我们一般都是在一些交友软件上加一些女性，然后以处朋友的名义聊天，嘘寒问暖，贴心关怀。在金木棉特区，张鑫一批人往往会被塑造成社会精英人士的形象，打开朋友圈，让人羡慕的成功人士工作生活鲜活生动。他们专门挑一些单身或离异女性下手，通过放长线钓大鱼的方式拉近和对方的距离，有时候还会利用技术加持，通过程序设定好的视频和对方假意面对面，消除他们的警惕。当对方回复信息的频率和速度都比较快的时候，也就说明张鑫他们这些业务员的工作已初见成效。这时候会为他们提供账号，会告诉他自己是公司内部人员，知道平台有漏洞，跟着炒黄金、外币、外汇一定能赚到钱，从而怂恿他们投钱。接下去业务员就会和组长对接，向对方发送投资证券的链接，其实就是披着正规外套的虚假证券平台。为了赢得信任，初始他们投入的钱的确可以提现，为了赢得信任，骗到更多的钱，组长会躲进这个虚假平台的背后操纵数据，让被害人真的看到自己的钱在飞涨。等到被害者看到数目可观，想要提现的时候，却被告知行为被证券公司发现，只有交罚相应的钱款才能提现，
而此时只是为了进一步套牢受害者。这时候我们才算真正的完成了一单，拿到一些提成。张鑫也曾有过逃跑的念头，但这个念头很快被现实打消。园区的围墙有3-4米高，围上2层带刺的电网，24小时有武装人员守卫巡逻，逃是逃不掉的。被诱骗的年轻人最开始会抵触实施诈骗，但是参与了一段时间，特别是尝到赚快钱的甜头后，很快就会沉浸其中。曾有人第一次完成2笔300多万元的单子，拿到20多万元提成时，就打消了离开的念头，太难抵挡这样的诱惑了。在顾森森的带领下，公司规模不断拓展。在这期间，他们还去了菲律宾、柬埔寨等地踩点，只为寻找更适宜的办公地点。随着人员增多，公司的管理也愈加严格，持枪保安的24小时盯梢，园区外混乱的治安，耳边不时传来的殴打叫喊声，让张鑫害怕不已。他再次动起了回国的念头。他想办法联系到了当初的介绍人，希望其从中游说，让他能够尽快回国。再次见到顾森森的时候，张鑫发现和之前酒桌上不一样的是，此时的顾森森不再是和颜悦色、称兄道弟的朋友了。他和我算了一笔账，包括食宿、交通等费用，说只要交清费用就可以回国。此时的张鑫一心想要回国，一番讨价还价后，最终用10万余元换回了自由。好在我去的地方不是缅北，也幸好我及时醒悟，否则我这辈子应该都回不来了。说这句话的时候，张鑫的眉头紧蹙，悔恨不已。回到国内后，他第一时间向公安机关主动投案，并积极配合公安机关调查。但事实证明，心存侥幸、贪小钱的结果就是踩大坑。回想在诈骗集团的那段噩梦般的经历，张鑫至今仍心有余悸。这个地方根本是发不了财的，就算挣到钱也没命花。他说，在金三角电信诈骗园区，还有不少像自己一样被骗到当地从事电诈的年轻人，如果没有业绩或消极怠工，他们就会被戴上手铐关水牢。实际上，目前能侥幸从缅北等电诈重灾区逃出来的人并不多，因为人是诈骗公司最核心的需求，很多被骗去的人即使交了赎金，转头就会被转手卖给其他公司，几经倒卖没价值了，甚至会被送去摘零件。意思大家都懂啊。在缅甸，与臭名昭著的缅北不相上下的还有一个地方，它就是缅甸的第2大港口妙瓦底，也是被骗到境外电诈集团里的人们最怕的人间地狱。妙瓦底5万多被骗的人，每年能逃回来的不超过100人。妙瓦底没有放人的先例，没有任何人或者国家能救你。第一条路，叫来2个30岁以下的中国人。第二条路，跟着干灰产，也就是电诈。在这里，人不再是人，而是沦为了交易的商品。妙瓦底 KK 电诈园区里的公司会轮流收购这些所谓的商品，如果没有公司愿意买你，也就意味着你失去了价值。曾有逃回国的受害人提及，如果6个月没有业绩，结果也将被卖掉身体零件。好了，今天的故事就讲完了，欢迎大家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打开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更多精彩内容哦。再会。